与此同时，美国仍在不断操弄病毒溯源议题，罔顾事实，大肆渲染所谓新冠病毒实验室泄漏论，企图借此抹黑中国。在美国的持续施压之下，世卫组织总干事谭德赛改口要再派专家组前往中国，对包括实验室和海鲜市场在内的场所进行调查，并称现在排除实验室泄漏论为时过早。谭德赛的言论和此前中国世卫联合专家组的溯源报告结论大相径庭，引发各方哗然。近期54个国家就溯源问题向谭德赛致函呼吁，坚持科学溯源，反对政治操弄。病毒溯源是一项科学任务，要靠科学家在全球范围内多点多地进行考察研究。任何出于一己私利、背弃科学与真理，甚至鼓吹情报溯源、威胁打压专家学者的行径，只会严重干扰和破坏全球抗疫合作，只会激起国际社会的强烈不满和反对，绝不会得逞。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周一的例行记者会上还提到，至今已有75万中国网民参与了一项联署倡议，呼吁世卫组织在下阶段的新冠病毒溯源工作中，对德特里克堡及其他同样存在泄漏隐患的美国病毒实验室进行调查。赵立坚表示，民意不可违，人心不可欺。美方应正视包括中国人民在内的国际社会的呼声，对公开信和网络民调内容做出令人满意的交代。这些民众、媒体自发的行动，实际上是问出了国际社会长期无法得到回答的问题，而美方一些人始终讳莫如深。请美方回答几个问题：德特里克堡生物实验室同电子烟疾病等不明原因呼吸系统疾病到底有何关联？美方为何至今还不邀请世卫组织赴美彻查德堡？在溯源问题上，中国去得，美国为什么去不得？美方应展现透明，有问必答，回应外界关切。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我们看到虽然已经有了疫苗，但是最近一段时间以来，英法德等国家的新冠疫情却出现了大幅反弹的现象。您觉得这背后的原因究竟是什么？这背后的原因主要有3个。一是在过去的防御抗疫过程当中，虽然跟中国相比，这些西方国家的民众与政府绷得并不紧，但是毕竟绷的时间太长了，已经超过1年半了，这就必然导致这些国家的政府与民众在原本绷得并不紧的基础上，仍然出现了尸老兵疲、人困马乏的这么一种现象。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无论是从政府防御政策还是民众防御心态上来讲，放松与解封就成为了必然的事情。而一旦放松与解封，疫情反扑也就成为必然的事情了。第二，虽然西方国家早在半年前就生产出了疫苗，并且进行了广泛的接种动员，但是疫苗的接种率已经遭遇到了一个难以克服的瓶颈，也就是那些愿意接种的人已经接种完毕，那些不愿意接种的人，无论政府如何动员与奖励，都不愿意再接种了。于是新冠病毒就在那些尚未接种的人中间再度传播开来了。那么第三，新冠病毒的不断变种，尤其是德尔塔变异毒株的大流行，使得疫苗的有效率被打了相当大的折扣。我们知道，英国伊丽莎白号航空母舰上的官兵可都是接种了2针疫苗的，但仍然有100-200号官兵染上了德尔塔病毒。这个也就意味着，假如接下来再度出现了让现有疫苗效应进一步降低的更为危险的变异病毒，那后果将会不堪设想。尤其让人感到遗憾与失望的是，新冠疫情爆发1年半以来，全球范围内已经有接近2亿人感染，接近500万人死亡。人们原本期待新冠病毒的疫苗的研发、生产与大规模的接种可以终止这场噩梦。然而，近期西方国家疫情再度大幅反弹的事实，无疑给全人类兜头浇了一瓶冷水。而这样一种现象，也就再度提醒中国，虽然物理隔离措施并不能最终彻底解决疫情问题，但是从目前情况来看，物理隔离措施与对疫情的零容忍政策
仍然是保护民众健康与生命安全最为有效的手段。对此我们要择胜固执，做好在接下来较长一段时间内仍然要继续实施物理隔离措施的心理与行为准备。我们这样做虽然不能解决全世界的疫情问题，但是至少可以独善其身，先保住我们一方的平安。也只有做好了自己，我们才能在一旦其他国家疫情再度失控的时候，出手去帮助别人。那对于法国总统马克龙决定强制所有医护人员接种新冠疫苗，并且随后可能对其他人群提出这样的要求一事，你又是如何看呢？在西方国家，他们的权力来源与对权力的问责都是自下而上的，这就导致中央政府不敢追究地方政府防御抗疫的责任，而地方的民选政府又不敢得罪选民，同时选民对政府与官员的追责也是缓期与间接性的，只有通过4年1次的选举来问责，但等到那个时候，黄花菜都已经凉了。这就是西方国家在防御抗疫上措施不严厉，更无法形成全国一盘棋的另外一个重要原因。然而让人始料未及的是，西方国家在防御抗疫期间碰到的难题，这是在接种疫苗问题上又再度出现了。在西方国家的民众看来，跟不戴口罩与不愿居家隔离一样，愿不愿意接种疫苗同样也是属于个人基本的权利与自由。民众组织起来成立政府的目的，就是为了让政府去保障民众的基本权利与自由，而不是去侵犯他们。那么这也就意味着，对于不愿意接种疫苗的民众，政府只能去宣传与劝说，但是不能够去强制要求民众接种，同时也不能施加变相的惩罚性措施，比如不打疫苗就不能进入公共场所，不能乘坐包括飞机在内的公共交通工具等等。否则这些民众一旦提起诉讼，政府肯定会吃不了兜着走。另外我注意到不少西方国家都在企图通过民调的方式给不愿意接种疫苗的民众施加压力，因为民调显示这些国家的多数民众赞成政府采取强制措施来接种疫苗，但是这同样又碰到了一个根本性的理念与价值观念问题。因为在西方国家的民众看来，他们的基本权利与自由是天赋的，不是政府也不是其他人施予的，即使通过民主投票的方式，多数人的意愿也不能强行剥夺少数人甚至是某个个人的基本权利。所以这场疫情已经让西方陷入到了过去几百年以来未曾见到过的世纪性的困惑当中。美国总统拜登将部分人拒绝接种疫苗归咎于社交媒体未能管控好有关疫苗有害的虚假信息传播，并称他们正在杀人。您对此又是如何解读呢？大家可以看到，在美国不愿意接种疫苗的年轻人当中，共和党的选民与支持者占了47%，而民主党的支持者只占了6%。这一方面是因为共和党的支持者更加崇尚个人主义价值观念，把个人自由看得高于一切，而民主党的支持者则会在一定程度上顾及到集体的利益。另外一方面，这是因为共和党的支持者，尤其是特朗普本人的支持者，压根就不相信坐在白宫里面的那些建制派的精英。他们认为拜登政府号召民众去打疫苗，只不过是为了强化大政府的角色，强化政府对于民众权力的控制。在这种情况下，假如他们听取拜登政府的号召去打了疫苗，明天拜登政府就会号召他们上缴失常的枪支。除此之外，相当一部分共和党的支持者不愿意接种疫苗，还跟特朗普执政期间口无遮拦的言辞有关。他们仍然坚持认为，所谓的新冠疫情只不过是一场大号的流感，没什么了不起的。民主党与拜登政府夸大疫情，目的只不过是为了打击特朗普，污蔑特朗普抗疫不力。所以我们看到，这2天不甘寂寞的特朗普也站出来向拜登叫板了，宣称人们不接种疫苗是因为不相信拜登政府，并再次提及2020年美国总统大选和假新闻，
这个也就意味着，美国过去疫情失控，现在疫苗接种遭遇瓶颈，表面上看来似乎是一场病毒危机，但实质上是一场深刻的政治危机。好的，谢谢刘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